25岁之后，终于有了尝试新领域的勇气，逃脱舒适圈，在更高清的镜头下展现自己。我喜欢探索新鲜事物，让生活充满无限惊喜与可能。每一次新的尝试，都是对自己的重新定义，不计较成功与否，更在意体验过程，感受到生活正在逐渐充实。但是，一切从零开始，不免有些许压力。好在我还有一个完全独属于自己的空间，每回到家，都感觉放松不少。家就是承包我一切情绪的温暖港湾。对我来说，每一天都很珍贵，日子绝对不能将就过。在能力范围以内，我希望拥有的每一件东西都是最好的。就像床品是我很愿意投资的一样居家好物，疲惫了一天，洗个热水澡，钻进被窝，时刻被柔软包裹，幸福感拉满。还有好的家电真的能带来不一样的家居体验，比如这台一直陪伴我的格力云锦3柜机，不管是炎炎夏日还是凛冽寒冬，都能让我的小家舒适如一，颜值也是真的没话说，一眼高级，完美融入我家的装修风格，瞬间提高了家装格调。细节呢更是透露着贴心。以前的空调制冷就要等很久，但格力云锦3柜机有着循环大风量，可以实现快速制冷，搭配上下左右送风，可以覆盖客厅的更多区域，在炎炎夏日瞬间把凉意吹进家里的每一个角落。以前最怕的就是外机位置散热空间不好，一到酷暑就容易积热罢工。好在云锦3柜机搭载的第2代冷酷外机，支持负35摄氏度到60摄氏度宽温运行，这样无论是酷暑还是低温天气，或是监狱机位，空调都能运行。外机再也不会因为异常温度而罢工了，有时候着急出门忘记关空调也不用担心，通过手机也能操作，一键关闭。忘记关空调的焦虑一扫而空，有了它就可以尽情享受生活，不用为琐事烦恼。我觉得生活的幸福感大部分来于智能家电好帮手，就像格力云锦3柜机，它让宅家的日子更加治愈舒适。趁着现在格力有活动，去感受一下不将就的生活吧。